如能改变迷你的音效，要是改成这样，你还会玩吗？小伙伴们，要是砍树的音效改成这样，你还会砍树吗？第二个吃东西，第三个打野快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我太难了。第四个攻击尖嘴动物，你干嘛？哎呦！第五个和商人交易，第六个丢东西，退钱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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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七个狗爪，俺老孙来也！俺老孙来也！俺老孙来也！第八个喷射骰子，拿来吧你！拿来吧你！拿来吧你！哎，你大爷呀！你给我干哪儿来了？这是国内吗？第九个冲锋枪，第10个火箭筒，嘣一下，安尼真大声啦！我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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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偏安。第11个投掷器，滚！滚！第12个火箭背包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第13个睡觉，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第14个游泳，第15个被攻击，给你个大嘴巴！第16个开门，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这些音效有趣吗？如果迷你把音效改成这样，你们还会玩吗？